美国担忧2049年中国会全面超越和替代美国，这是中国人自己的梦想呢，还是美国人自己的幻境？各位网友，大家好，我是刘小飞。历史上，如果两个国家发生了强烈的碰撞，往往是因为利益产生冲突，而且冲突基本不可调和，谈判都谈不了了。或者说，一个国家判断对方要侵犯自己，这个关系紧张呢，也会导致冲突升级。不过呢，如何判断对方的意图，就体现了一个国家自己的心态是如何的。比如说，美国如何看待中国的崛起，如何判断中国的发展意图，就能看出美国和西方一些国家的思维习惯。在拜登的国家安全顾问中呢，有一个名气挺大的、比较权威的人物，叫拉什多西。提醒一下啊，某些朋友听到拉什多西这个名字的时候，不要在弹幕上乱打字啊。拜登政府呢，实际上必须回答自己两个问题，当然不仅仅拜登政府，恐怕整个西方这个世界都必须回答这两个问题。第一，就是中国崛起之后想要干什么；第二，中国它的崛起过程中，它的目标能够实现哪些？那么这个问题呢，在西方分析界一直是意见不一。有人说呢，中国已经表明态度了，中国想要一个自身的繁荣，同时呢又不受其他国家的威胁。至于说是不是要超越美国，根本不是中国自己的兴趣。而其他人认为呢，中国是有意取代美国，成为世界上最杰出的大国，并且正在迅速获得这么做的手段。拉什多西呢，在他的一本书里边写了，这本新书叫做《漫长的游戏》。在这本书里呢，他向那个美国政府啊，或者说向整个的西方世界试图说明应该如何看待中国的崛起。他认为中国一直有一个霸权战略野心，并且中国共产党会希望在2049年实现全球称霸。全球称霸呀，这个事儿在中国来看就是根本反对的一个概念，而它恰恰体现了西方一个传统思维，就认为一个国家强大之后不可能不去称霸，不可能不想着控制全球。所以他们觉得中国只要强大了，也不会放过这种机会。就在这种思维方式下，所以美国看待其他国家永远是这种紧张和提防，所以还能够拍出像《赤色黎明》这样的电影，认为有一天中国或者朝鲜还会入侵并且占领美国全境。而且拉什多西认为呢，中国经历过来自西方世界的打击，从鸦片战争一直到大使馆问题等等，尤其是美国在意识形态上、军事上和地缘政治上会对中国构成最大的威胁。所以中国长期的韬光养晦，不惜一切代价要加入 WTO， 都是为了在实力差距明显的情况下，从另一个方向逐步的削弱美国优势。而从2007年以来，通过金融危机，中国已经看到了美国的弱点，就有了更大信心，要开始形成以中国为中心的国际秩序体系。而且呢，拉什多西认为，中国的一带一路建设，也就是为了铺垫以中国为中心的，不仅仅是亚太地区的，而且是全球的秩序体系。等到了特朗普上台，英国脱欧，西方面对这个新冠疫情那种处理水平，都让中国更相信西方是在加速衰落。所以去年拉什多西还说了，中国肯定会希望特朗普连任美国总统，因为这个川宝宝打击美国外交形象的能力啊，天下第一。对此呢，拉什多西也提出了一些应对意见，这些应对意见呢不算激烈，他呼吁美国要学习中国，加入更多的中国领导的国际组织，要混到中国的这个团队里去，然后用自己的影响力改变这些组织，甚至是改变中国。但是呢，他对中国的很多分析基本上还是符合了西方多数政客的口味，也就是把强大和威胁和侵略和霸权说成一个其实并不存在的必然联系关系。另一方面呢，这个拉什多西也提出了中国所面临的问题，认为中国要实现这个梦想，有些事情呢也不太好办。他觉得中国在外交上有挫折，会让自己变得更加激动、更加孤立。而理论学术界，他觉得多数是鹦鹉学舌、人云亦云之辈，这些人会让中国的发展遭遇更大的阻力。这一点呢，倒是从另一个角度给我们一个提醒：美国在国际社会上给中国塑造的形象，是需要我们一步一步逐渐去打破的。当然，要打破这些形象，离不开我们自身的强大。拳头有力，语言才有力。另外，我们在强大基础上还要保持我们的初心，更需要弘扬中国的价值观，让全世界知道什么是真正的平等、自由和尊重。既然美国特别期望我们在外交上跟其他国家因为一些事情，甚至是鸡毛蒜皮的小事，都能陷入盲目的一种争吵陷阱，那么我们也要做到区别对待，不能让美国躲在一边偷偷得意。
其实呢，如果没有外界的逼迫，中国没有必要去考虑什么争夺全球领导力。但是如果美国自己不健康，不管是心态不健康还是身体不健康，把自个儿折腾出问题了，那么中国是不是国际秩序中心，那就不是中国和美国自个儿说了算的问题。好，拉什多西说，2049年中国可能取代美国，这个不是我们的目标，但是如果真实现了，我们只能说一声承你吉言。今天的话题呢就说到这里，欢迎大家继续关注我们的栏目，我们下期再见。